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天津卫视大型情感节目《爱情保卫战》。看看今天来到我们现场的两组嘉宾，他们遇到了什么样的困惑呢？来，请开门。首先要疗愈的是本期第一对情感嘉宾罗先生，25岁，来自贵州；戴烨、唐女士，26岁，来自河北，舞蹈老师。他们究竟遇到了怎样的情感困惑？请给你们的婚姻状态打个分。0分。嫁给他之前我就知道他不是我之前认为的那么单纯，但我总幻想着他婚后会有所改变，可现实却疯狂打我的脸，这样的日子我真的过够了。50分吧，这几年我过得也很憋屈，他太强势，我说不过他，我即使想辩解也找不到机会。结婚这2年，他对我和孩子一点儿都不关心，整日游手好闲。我当初为了执念嫁给他，真的就是个错误。他现在对我只有指责和谩骂，这样的生活真的太累了。哎呀，这妻子说只有0分，哎呀，这听我就快负分了，我听到最低的分，一点都这个婚姻没给你带来一些你认为想要的东西吗？结婚之前还是很好的，但是婚后之后就，我个人感觉没有一点好的东西。差别这么大呢？怎么认识的？怎么在一起的呀？我们当时就是在互联网上认识的，当时我在直播，他进来了之后吧，就是像小弟弟那种人设一样，就是他管我叫姐姐，然后我也比较喜欢这种感觉嘛。后来经过了解之后，我发现他跟其他那些人是不一样的，而且他又不远万里过来找我了，也不像说之前那些人就是花言巧语的那种，从来没有说过什么那些不太好的那些话，不尊重女生的话。而且见到他之后你也看到了嘛，就是长相呀什么的，一看就很单纯。结果我就相信他了，然后见了面之后，他对我也是特别的好，就是无微不至的关心。因为相处的时间也有小半年这样，之后我就带他去我们家了。他当时是父母安排他就是在国企工作来着，也是因为我的一些原因，他辞了一些工作。他因为你辞了国企的工作呀？是啊。嚯，你是怎么做到的？为什么让他辞这个工作呢？他说我陪不了他，那我就辞了嘛，辞了我就来陪他。本来想带他见父母，但那段时间他说啊，你去见父母是吧，也不能不带东西，我先回家拿点钱，然后我再回来，你先等我在这儿。结果这一等就是大半年啊，然后莫名其妙要跟我分手。那段时间我就是感觉难以理解，我也不想接受这个事情，然后我也是凭一种执念嘛，我就想谈一个恋爱就结婚，而且我对他也有一个很好的考量了那段时间。结果我就说我过去找他一趟，我看看到底是什么原因，总不能不明不白的把这个手给分了。然后我就去他们那边了，然后去他们那边之后，我才了解到他是因为回家相亲了。哎呀，所以他也不单纯呀，也不简单呀。对，当时确实去相亲了，是我妈和我爸催着让我去相亲的。那你没跟你爸妈说我准备和一个姑娘结婚了，我为他把工作都辞了？我说了，我爸妈就说太远了嘛，不合适。就是他爸妈也是比较强势的那种吧，非要求他去相亲，我也是了解到这一点。然后他也跟那些女生也互相了解了一下，感觉兜兜转转还是我们2个合适。我又去找他了，他也比较感动吧，可能，然后我们就又和好了那段时间。哦，所以就然后我们就结婚了。结婚之后很快2个人就怀孕了，怀孕之后我老公他就总是出去玩，要么就是去网吧打游戏，要么就是这个兄弟叫他，哎，你出来咱们去哪玩。你们结婚是在哪儿结的？是到贵州生活了还是在河北？贵州生活，在他们那边去了，所以他那边朋友也很多，经常叫他出去。但是我人生地不熟的，我谁也不认识，他们那边的话我也听不懂，而且我也怀孕了，你天天让你妈妈陪着我什么去做产检怎么样的，让这个陪我，让那个陪我，你为什么就不能自己陪我呢？不是，什么叫我没陪你？怀孕了嘛，我们手上没积蓄嘛，我不得说去找个班上，然后他就觉得啊，我这个人啥也没干啊，就是找我朋友玩。他当时他就是的确出去和朋友玩什么的，我没有想到他是这样的一个状态，对我也不好。后来就我们老吵架，导致的流产了。然后我很伤心，就走了。我写剧本都不敢这么写，真的就是莫名其妙结了个婚，然后稀里糊涂怀了个孕，吵架吧，
孩子吵没了。那你去干嘛了呢？那个男生？我前面也和你们说过，我说怀孕了，我说出去找个班上。你是去找班了吗？不是吗？你是去找班了吗？好不好？你不要在台上在这里狡辩好吗？你明明就是出去玩好吗？你说啥都对，好吧？说上班了呢，行，把钱工资拿来。钱呢？我拿出来了。没有，你哪有？我没有吗？你有吗？你给了他多少钱？没给钱吧，但是他要买啥啊，咱们就买。一天拿快递啊，每天都得7、8个。那都是我自己花的，我当时做主播自己赚的一些积蓄，我花的都是那些钱。那你这2个人吵架生气，老公对自己不好，都气流产了，你这日子还过，你就回老家去呗。对呀，我不敢让我妈知道，不好意思跟家里说这些事情，然后我就想自己在外面先冷静一段时间，我自己去工作，然后我有自己的能力了之后，再去跟我爸妈说。那段时间我就自己去陕西那边了，我学校那边。毕竟也是留在那边，也有一些人脉和资源。过一段时间，他就过去找我了。我就过去找了他，他走了以后，然后我就给我妈说，我妈给了一点钱，我就去汉中找了他。我也是比较心软，而且毕竟已经结婚了，都已经到这个份上了，也不可能说是双方不去磨合一下，对吧？再去挽回一下嘛。我就又原谅他了，原谅他，但是我没想回去，我想我自己先攒一些钱，结果。没过一段时间，结果我又怀孕了。第一次怀孕流产了之后，第2次再怀，我不可能再给他流掉或者怎么样，我就想着把孩子保护好。但是他就说，哎呀，你还是把孩子流掉吧。他根本就没有考虑到我的身体状态。我不是说啊，咱现在如果说再要这孩子啊，要钱没有，要啥也没有。不是这个小罗，你觉得这个时候不是时机怀孕生孩子，你别让她怀孕啊！成年人都做不到这个吗？他当时就是喝了酒，你还好意思说呢？他不知道负责，你不知道负责吗？不是好的时候，你让自己怀孕干嘛呢？哎呀，之后这段时间，他爸妈吧还闹离异。就是我怀孕那段时间，他妈妈又给他就是找了一个工作。我怀孕了之后，他爸爸就给他打电话，就说让他回去，说什么他们在闹离婚怎么样，但是人家那边不可能说让你走就让你走，你自己有自己的岗位。然后他就因为这个事情，然后又辞职了。为啥事儿辞职了哟？和我爸妈离婚也有一定因素，和我媳妇儿肯定也有因素嘛。外加我自己也不想在那上班，所以你看，他就不想上班，和当年追你为了追你，就是。但是他去跟别人说什么？说是因为我怀孕了，我不让他去上班了，所以他才辞的职。然后他爸妈就给我拉黑了，也不管我了。一个一个说，是因为咋回事呢？每天让我玩那个什么叫做真心话大冒险。我什么时候让你玩什么真心话大冒险了？又玩就玩到天亮啊！就别天你在开玩笑吧？经理过来和我说，他说小罗，你晚上都不睡觉啊？听保安说啊。你在那跟别人玩游戏，跟我有什么关系？你不在吗？不是你我什么时候在？我什么时候？我当时在汉中好吗？不是这样说的。我什么时候玩了？一个一个说，我们都听晕了。哎呀，你爸妈离婚跟你不上班有关系吗？你觉得？没多大关系啊。那你为啥不上班了？是因为啥呢？第2个孩子嘛，第1个月的时候是不想要。我说咱们没工作，他说那咱们就不能慢慢找工作？那我就说好嘛，那我们就找个班嘛。上班了以后呢，4个月快5个月的时候，他说啊，每个星期说请假过来1天陪我。我们这个又没有休息时间，我咋可能说请假？啥意思啊？你俩不住在一起吗？还要过来陪他？不在一个城市，但是离得也不是特别远。咱们这工作啊，请不了假，人家别人领导也不批，对不？那我有啥办法？我也过来不了，是因为这事儿。所以你辞职了。啊，对，辞职的这个事就是因为他爸打电话让他回去，根本就不是因为我只是顺带而已。行，然后后来他爸打电话让他回去了，然后我立马就跟着他回去处理他们家的事情了，也辞职了，然后他爸妈也离婚了，是吧？那爸妈离婚之后，你们的日子过成啥样了？准备生孩子了，然后我们就出去玩，说散散心，结果跟他的那个叫兄弟媳妇儿一起吃饭，我们2个女生在一起能说什么呀？无非就是我说我老公多么不好，她说她老公的问题呗。结果没有想到啊，我们说着她媳妇儿就有点就是带感了，就有点难过，就给自己说委屈了。然后她老公看见了，就冲进来，她堂弟也冲进来，我老公也冲进来，一起跑过来骂我说我是挑拨离间，让我少说2句。我说你能不能少说2句啊？啥也不说，就直接骂我了。我为啥要少说啊？嘴巴长在我身上，我想早说早说。是你堂弟先出来骂的我好吗？你哄我一下怎么了？他不仅没有，几个人开着车，然后跟我说你走不走？我当然说我不走啊，对吧？我很生气啊，让我坐他堂弟的车，本来就是我和堂弟在吵架，我当然不愿意坐他的车。结果他说那你走吧。那你呢？不是，我就自己一个人大晚上的把我留在那儿了。我确实我们是走了，但是我朋友就是在那个地方啊，我说你到时候把我媳妇儿叫到你们家去睡，
和你媳妇儿一起睡啊，然后第二天给他打车让他回来。早上回去之后，我就发现他在那儿呼呼大睡。你中午12点钟回去，那难道我要从晚上一直坐你别到晚上问我是几点12点回，吗？你好歹发个消息吧。你把我微信都拉黑了，我能发啥信息啊？这孩子后来顺利生产了吗？马上也快生产了，然后他那会儿就非要去开那个鱼塘，跟他哥一起。我说你能不能先不去开？他非要投资这个钱进去。我说现在就留着这3万块钱，然后当我们生完孩子之后，我们自己用。我不想跟婆婆老是要钱。然后我就说你到底是要我和孩子，还是要鱼塘？他说我要鱼塘，转身就走了。我想的是，咱们就3万块钱，咱们能投资一点，万一挣钱了嘞，对吧？挣了吗你手头没挣。哎呀，这那怎么了？我能跟我妈要啊？对，怎么了？有问题吗？我就是没挣，没问题，没事。孩子已经快出生了，就一点责任感和对我们未来的这个担当都没有。你说这样的一个人，我当然伤心了，伤心，已经伤心欲绝了。然后那时候我就想着，我算了，我自己生孩子，我以后也不用你了。然后把这个孩子给生下来了。生下来之后，我婆婆那会儿刚把孩子给抱回来，她就想自己抱着进屋，然后她还不让我进屋。她说什么？就说我进他们屋，就是刚生完孩子会有什么血光之灾什么的，然后把门框一关就完事儿了。然后就在这样一个情况下，我老公都不管。我没管吗？你咋管了？我当天晚上和我妈吵了一架，我说咱们家啥时候又有这些规矩了？我咋不知道？我咋从来没听到过呢？然后结果呢，就把小孩就给抱上去了。你有跟我说过这些吗？不是，他跟他妈妈吵架还必须得当着你吵啊？到最后这孩子是不是你婆婆让你带了？是让我带了，是我要求抱回来的。说明你老公跟他妈妈吵架有效啊，他管了呀。因为当时这个事儿我也不知道，他没跟我说。今天你知道了，为这事儿还生气吗？那这个事儿就算了。但是他不要扭曲事实，是因为当时我说你既然不想陪我，就把孩子抱给我。他当时啊，他就是说那个什么自己不舒服感冒，然后跑去楼上了，也不陪我住。我感冒了，发烧，他知道发烧到39度多。不是他发烧39度，你让他那时候都已经对他让我一直陪孩子，就好多天了。我自己抱着孩子已经好多天了，他都已经该好了吧？不吵了啊！就看来月子里边也有怨气哈，除了老公发烧不能陪你的怨气以外，还有怨气不？那会儿快做完月子了，然后他朋友就叫他出去吃粉儿，我就心想着，我当然委屈了，我就说你为什么可以出去，我就不能出去呢？你坐月子呢呀？对呀，就因为我坐月子，你不能陪着我吗？他1个月除了这个吃粉都没出去过，就在家里陪着你。对啊，吃粉都没能出去。我前面确实觉得你老公不咋地，我听到这儿我觉得挺可怜的，因为我那会儿情绪也不稳定，对吧？我也不认识这个，我也不认识那个，他不陪我谁陪我呀？坐月子期间情绪很暴躁，我也就跟他吵了几句，吼了几句，是吧？你吼了几句吗？你不是吼了半个多小时？你上来之后那你为什么要把火鸡面泼在孩子身上？你这是咋回事吧？因为我朋友叫我出去吃个面嘛，对吧？我说啊好，我说想出去，他就偏要抱着小孩出去，好，那我就不去了，我就上来了。结果我就自己煮个面吃，然后煮面到煮完骂了我接近半个多小时，我就行了，说一点得了。结果一直骂，骂到然后我就气了，我就直接把火鸡面随手一丢，不小心把火鸡面丢到自己家小孩身上了。孩子没事吧？他不小心，怎么回事啊？泼他脸上全都是那个红色的那个针，那么辣，那么烫，怎么会没有事情啊？他对孩子就能做出这样的事情来，也不关心我，我就感觉在这儿待着也没意思，对吧？完事之后我就说算了，我自己回家，到时候让我妈看着孩子，我自己挣钱去，我也不需要你了，然后我就回家了。他就是在我婆婆的劝说下，也跟着我回去了。他跟着我回去了之后，就天天在家里打游戏，什么也不干，也不说着想挣钱，就在家待着，白吃白喝了。你怎么想的呀，少爷？我上班呢，我在这边找的第一份工作是送外卖嘛。然后是因为有一天晚上被一个车给撞了，然后被车撞了以后呢，他说啊，要不就别送了，然后就让我回家。过了2、3天，我就找了一个工厂的工作，我也不知道那工厂不让抽烟嘛，然后结果吸了一支烟，然后被别人开除了。你送了几天外卖？送了1个多月。那是干了1个多月吗？是干了，但是他挣的那些钱都给自己买烟了，也没有说给我们补贴1分呀。就算他有一个这样的态度也行啊。送外卖没给家里1分钱吗？因为那1个多月是咋回事呢？他让我每天开自己的小车去上班，送完外卖然后又跑回来。每天是有那个租车合同嘛，1个月是多少钱给那个租车公司，剩下钱才是我们的。为什么你一定要开着自己的车去呢？他们家是在村上，对吧？然后我要送外卖的话，就要到市里面送40多公里，然后我就开车嘛，到市里面换个定驴，然后再送外卖。你就是1个月
送外卖送出一小电驴的租金是吗？外加小车的油钱。说白了，他根本其实就是吃不了苦啊，这干啥不行，带孩子也不灵，是吧？啊，对，就是这样。那你就没想过我这个雄起一下，我干个啥？我想到干啥了，然后我就和一个朋友去安那个 ETC 外加 POS 机嘛，就把车抵押个10万块钱租个门面，然后结果他听到抵押了，他就直接报警了，报警说喂，我这儿有人婚内转移财产。哎，你有那功夫去天天跟你老公置气，你干脆就别跟他过了，不就得了吗？对呀，我就心想着，如果是这样的话，我真的过不下这个日子。就你天天盯着他干嘛？你别盯着他了呀！我就想着，今天就是来这儿，他能不能为他自己做的这些事情有一个忏悔，有一个道歉？他能不能好好的工作，好好的去带孩子，认真的关心我们？毕竟孩子已经9个月了，谁愿意让孩子有一个不完整的家庭啊？那你就少说2句嘛！你真的说的也让人挺头大的。来问问这对小年轻，你们俩是恋爱关系是吧？嗯，吓人吗？挺吓人的。我觉得一个男人如果没有工作的话，就不适合去结婚。你有工作吧？有工作啊，好。我觉得他比这个姐姐还强势，但是我还愿意包容他。这挣钱的男人还是不一样，我可以包容你啊，反正我也做出贡献了哈。那老师们有什么建议啊？你们俩其实反映出很多社会问题。我们从女生角度来说，你不要总是以对一个人的第一印象来判定你们故事的走向。因为他的第一印象就是他可能觉得他是个地主家的傻儿子。你们俩的这段婚姻关系里面，其实不管是你的娘家还是你的婆家，其实都不应该去承担你们两个的婚姻带来的所有的负面的结果。因为我们说好的婚姻是应该你们各自走出自己的原生家庭的，可是你们各自回归了自己的原生家庭，然后把2个家庭都弄得很不堪。女生你有一点是什么，就是你不要再幻想你从遇见这个人之初和你后面你在人生中每一个环节你做的选择，其实你都像一个赌徒，你已经吃了亏了。你不要再指望说你过往的这种思维模式能够让你在现在和你未来人生得到好的结果，这是不可能的。你们2个都应该各自客观冷静的去重新评估自己的生活。你们去想一想怎么去抚育这个孩子。这婚姻这个事情再说，你俩现在应该做好的就是为人父母这个事儿，孩子是无辜的。其实刚开始男生上来的时候，我是觉得他很好的，因为我觉得很可爱，像一只小熊猫一样可爱。然后现在我觉得他有点懒，像一个小树懒一样，确实有点懒。你看你每天都在做掩耳盗铃的事情，你去送外卖了，听上去是很积极的一件事情，但实际可能躲在某个地方在玩游戏呀，或者你喜欢干点什么呀，很多时间是浪费掉了。包括你说你有很好的工作啊，然后因为一些小问题，很小的问题被人家辞掉了，那是不是你不珍惜这份工作呢？你觉得这份工作来得太容易了，那是不是也在掩耳盗铃呢？还有包括你的孩子，是不是你自己真的觉得你自己没有能力去养起这个孩子，同时你自己的心智也没有办法承担你有一个孩子，所以全部下来之后，男生是一个掩耳盗铃的状态。那还有说我们女生呢，其实我觉得啊，任何的婚姻啊都不要有目的性。我觉得婚姻就是留给爱情。你发现如果有目的性的婚姻呢，到最后十有八九都会有很多的问题存在的。过在一起之后发现这份爱情并不是我理想当中那份爱情，那怎么办？我没有孩子，没有孩子他们2个一定离婚了。所以就是你们2个现在还是有机会的，从今天重新开始，不要掩耳盗铃了。女生也是很要强，很希望用自己的努力来赚钱的，希望你们能够共同重新认识，重新开始，不为别的，为了你们的孩子。哎呀，张瑞老师说完我都不知道该怎么说了。就你们俩要能像张瑞老师这样去沟通处理问题，就没有解决不了的问题。你说小夫妻在一起是那么年轻，对吧？各自都不算成熟，但咱就因缘巧合组成家庭了，孩子也生了，坐下来心平气和的交流。你看张瑞老师给你们俩都是鼓励，你们俩但凡妻子能给丈夫一点鼓励，丈夫能给妻子一些安抚，不至于打到现在。因为你们还有2家那么好的父母，为了你们真的是无私奉献。我到现在没有听到任何一个你们嘴中说老人出来训你们、批评你们、骂你们、不管你们，没有。你们这真的叫身在福中不知福。所以我觉得对于你们俩要调整各自与人沟通的
方式。我们人生有各种选择可以去选，不一定非要这样唇枪舌剑，你骂我，我跟你对着干，不是这唯一的选择。你本身看重的就是他的一部分憨厚老实，是对不对？他今天其实依然憨厚老实，你也不能因为他憨厚老实，你就使劲训他骂他，把他打压在脚底下。人家坐月子，我还没听说过哪个男人说好到我陪老婆坐月子足不出户啊，我30天不出门，一顿饭都不吃，他就想出去透个风，吃口粉儿。你不同意，他也只好留下了。他其实也是个真的是憨厚老实又懒又笨的一个人。所以我觉得女生，既然你选择了一个能为你奔赴千里，能为你一会儿贵州一会儿河北，是吧？你说东东说西西，你骂他他也就这样了。你要换上别的男的，你骂我试试，你骂我，我带着孩子跑了，或者我就走了，你要怎么着？我才25岁，那种混的人你更弄不了，还让你骂一句，是不是？所以既然你也看中了他的老实，那你就要在旁边作为一个妻子，鼓励他，支持他，你就陪着他成长，你就让他慢慢成为一个能做孩子爹的这么一个男人，这也是你要做的。既然走到了一起，那我觉得你们就珍惜。如果你们觉得这太难了，我这搞不定这个女人，我就看不上这个男人，我觉得不是不能离婚。这个离婚不光是为了你们俩，我觉得为了你们9个月的儿子。如果父母天天这样吵来吵去，谁也看不上谁，对孩子更不好。你们想清楚吧。听完你们2位的故事，我想到一句话，就是唐女士，你匆匆忙忙的嫁人，就是甘冒成为不幸者的风险。这是教育理论学家苏霍姆林斯基说过的一句话，就是你在选择你的先生结婚的时候，我觉得你在前期的考核思考是不够的，因为你们的认识的时间太短了，太快了。我们去选择一位男性，我们进入围城，进入婚姻，一定要考虑的点是什么？就是他的人格底色，他到底是一个什么样的人。其实你们现在婚姻当中最大的问题，你是期待他变化的，他其实从来都没有变过。他可能以前也是在家不爱上班不努力不工作，只是那个时候你可能是忽略了他这些点，看中了他其他的点，你选择跟他进入围城。那现在的这个点是什么？当你进入到婚姻之后，你又期待他变成另外一个男人。所以我觉得在婚姻里面，既然我们进入了，更重要的事情去适应变化。就是既然我进入到婚姻里面，我发现你可能做的没有那么好，那我能不能再多给你点鼓励？其实我觉得在你的老公身上，虽然做事情不太坚定，干一个活干1个月2个月，但他至少还有在找工作的这个动力，他至少还是有在前进的一个方向。可能他现在年纪也比较小，才25岁，其实很多的男孩子到这个阶段，他的人生可能是迷茫的，自己没有找到自己热爱的事情。其实我觉得恰好这是你们最风华正茂的时代，应该互相鼓励，找到自己的人生方向。在职业上大家互相帮扶，在生活上多多体谅。虽然在开始之前你对你的婚姻满意度是0分，我希望今天你通过我们5位导师聊完之后，至少咱加个3分吧。我们可以看到他身上的亮点，他至少没有眼高手低，我啥都不干，我家有钱，我爸妈给，我就是魂不吝，我就不干，你把我怎么样吧。他没有，他还是想去为你这个家庭做一些什么。所以我觉得可以调整一下自己的心态，在感情当中不要太去纠结于他对你所谓的关心情绪价值，这些我告诉你，真正过日子没有那么重要，踏踏实实的2个人把孩子照顾好，这才是最真实的婚姻生活。好的，谢谢老师。那我觉得你刚刚已经听了这么久，如果说现在再对你的婚姻状态你能打个分，咱能不能加1点，打几分？10分。哇，你这情商太高了。的确我也有强势的点，是老师说的这些我也能听进去，的确我也是有一些对他的误解。所以你看这个曹老师其实用女性的这种又温柔又坚定的方式去告诉你们一些方法和经验，咱其实没有渡不过去的坎儿，你俩没有原则性的大问题，对，是不是？是啊。所以如果我们电视前观众朋友也想和曹老师认识一下或者关注一下曹老师呢，可以在我们的微信公众号上搜索木姐就我们曹老师叫曹出木木姐，您可以回复爱情保卫战，就可以收到我们木姐的这个新人礼记得多加关注我要是打定主意以后的生活可能对方的妈妈会多帮忙，我就不会那么使劲儿去骂他儿子。唐女士，我干了23年心理咨询，在技术层面我挺佩服你的。为什么呢？我干了23年这工作，我没有本事初次见面就让曹老师跟她老公翻脸，
一顿火锅的时间。初次见面一姐们儿，我让她跟她老公翻脸，她老公急了，你别再跟她说了，我跟你拼了。我干不到这个，你得明白，有些人啊，走到哪儿，纠纷就到哪儿。是的，我感觉挺真的。没事儿，行了，你别接话了。我要是你，这会儿我就不说话。就是好工作，你说不要，你就可以不要。这个真实的生活累不累啊？挺累吧，真的。很累吧？对。但是你得面对，你选的，你妈妈早在1年2年以前，你妈妈就知道，没拦住。原本你在家乡，可以跟人商量商量，咱们做个鱼塘啊，等等。明明没有工作，一点不着急啊，咱们出去吃个粉啊，这样的生活。现在呢，你来到了河北，你得脚踏实地，好累啊。但是有一点，小罗，你挺棒的，一个从那么悠闲轻松的生活环境里。你能送外卖送1个月，就算你没认真送，这个积极的转变开始了。你能从原来那种就是吃饱了我什么都不用管，就那么好的一个生活环境，现在你能说我舍不得我的孩子，我想去找个工作，就这个转变成长了。我告诉你，困难使人成长，艰辛使人成长。这个艰辛你妈妈拦过，你自己挑的。所以呢，站在你的立场上，我就劝你就在河北吧。但是我站在唐女士的角度，我倒真心觉得去贵州，你不用管你丈夫，你只需要做一件事儿，跟婆婆相处好。你只要跟婆婆相处好，她的孙子一定好。但是她回那边就放飞自我了，是我婆婆建议她来这边的。挺好，你看你自己挑的，你自己面对，这个妈妈真棒。老师们建议你们思考一下吧啊，毕竟生活你们自己要过，也该学会承担自己肩上的任务了哈，要去承担和面对啊。你们2位先稍作休息。刚才这贵州小伙子和河北的妻子，我觉得会出来的哈，但是因为现实问题出来。那我们一起来看看今天第一组嘉宾他们的选择是什么呢？来，请开门。来了呀！就问一个问题，能不能以后好好说话，学张瑞老师那个稳定的情绪，咱夫妻好好沟通。我觉得问题都能解决，能吗？能。那行，听你俩现在好好说2句话。来，2位，你们温柔的说2句话，我们听听。我就刚刚听到几位导师给我们的建议是吧？然后我也就是想了一下。以后好好的找个工作，维持一下咱这个自己小家庭。我也相信他以后会有所改变，而且我觉得我也有很多不对的地方。的确，一个男人我本来选择他本来就比我小1岁，我也是想着愿意陪他成长。我既然选择了他，我就要给他这个时间。我愿意跟他特别好，继续进步。你看，好好说话都能理解彼此哈。那赶紧拥抱一下吧。谢谢，谢谢老师。这是真的笑容，就是对未来充满了期待和希望的笑容啊！咱们微笑着去生活。谢谢，谢谢老师，再见。